大家好，我是职业休闲玩家兼暴雪野生设计师爱迪生啊。那第六赛季 PTR 已经结束了，但是这次 PTR 测了什么呢？我只能说测了个寂寞，因为大量新内容啊，包括新地图啊、新职业、新副本还有佣兵，都是资料片里面的，暴雪藏着掖着就是不肯拿出来。那我个人来说呢，还是比较担心的，因为有一说一啊，别看暗黑4在很多人眼里面就是一个复古的 2.5D 游戏，但是呢，它的内在机制是比较复杂的，跟老头环呢、黑神话不同啊，那些游戏看着好像很庞大，但其实逻辑比较简单嘛。而暗黑4不一样，游戏里面呢有大量的道具，有各种各样的装备特效，各种各样的技能，不同的公式算法互相穿插再互相影响，很难预想到哪里会出现问题啊。就比如说这次 PTR 里面就出现了荆棘野蛮人靠着不停的叠加增伤可以打出正无穷伤害的 bug。 那我相信啊，在暴雪里面哪怕有56种性别的设计师啊，都无法保证不出 bug 啊，必须开放给全世界的玩家深度挖掘测试，才能将将的把一些恶性的毁游戏体验的 bug 找出来。所以呢，我先给大家打一剂预防针，既然暴雪在 PTR 里面没有测那些资料片里面的新内容，那10月8号上线的资料片出现什么逆天 bug 属实也是正常的，到时候呢不以物喜不以己悲就好了。那每次暗黑4出现什么重大的 bug 都会有不少朋友来私信我啊，让我讲讲这个 bug 讲讲那个 bug 锐评一下什么的，我都讲不出来什么东西，因为在我的潜意识里面我一直觉得出现这些都是很正常的现象了。那毁游戏体验的除了 bug 之外呢，还有个更讨厌的东西，就是网络不稳定。暗黑4的资料片马上就要发布了，想必会有大批回国玩家，那这样的话呢就很容易遇到网络卡顿。幸运的是我从未遇到这个问题，因为我玩游戏的时候都习惯使用 ExpressVPN 来帮忙。 ExpressVPN 呢是一款允许你更改在线位置的应用程序，如果你所在的伺服器遇到崩溃或者卡顿，就可以使用 ExpressVPN 转换 IP 到其他区域的伺服器。我虽然住在多伦多，但每次玩暗黑4的时候都会选择蒙特利尔的伺服器，我发现蒙特利尔的伺服器呢更加稳定，不容易断线。那除此之外我还喜欢用 ExpressVPN 来追剧，在过不久呢我又要出门旅游了，那去到不同的国家看 Netflix 就会遇到某些影片有地区限制，这时候呢也可以使用 ExpressVPN， 只需要点击一下就可以让自己身处不同的国家观看不同的节目。比如说你在日本，你就可以观看独行者的荣耀或者香格里拉的边境。那这就是 ExpressVPN 的用武之地，通过一个点击像这样更改我的位置到105个不同国家之一，这样我就可以观看我想要的 Netflix 版本。只要通过 ExpressVPN 更改你的位置，你就可以解锁成千上万的新节目。说实话，我过去也尝试过其他免费或者便宜的 VPN， 但是跟 ExpressVPN 相比呢，连接速度简直糟糕透了。这就是为什么我推荐 ExpressVPN 的原因。ExpressVPN 呢使用高阶的伺服器，所以说我在玩游戏或者看节目的时候不会遇到卡顿或者缓冲的问题。而且 ExpressVPN 还可以在你的所有设备上面运行，手机、笔记本电脑、台式机，甚至是你的电视，你无论身在何处都可以用到它。现在使用我的专属连接 ExpressVPN.com/Edison 就可以获得额外3个月的免费使用期，一个 ExpressVPN 账户可以同时支持8个设备，你还可以跟你的家人朋友一起分享，千万不要错过这个绝佳优惠哦。那这次 PTR 里面呢，能讲的也不多了，但还是要履行我野生设计师的身份，总结一下这次 PTR 的各种改动。那首先呢，就是地图难度重新划分，从普通困难什么忏悔一直到苦痛1234，有8种不同的难度。那划分完之后呢，跟之前最大的最明显的区别就是这个难度选择的界面 UI 变了。当你真正进入游戏之后，我相信你是不会觉得有任何区别啊。如果你仔细看就会发现，不管是野外的怪物还是副本里面的怪物都不显示等级了啊，挺好的，暗黑4啊又往这个暗黑3的方向前进了一步。那然后呢，就是人物等级跟巅峰等级的改变，就人物啊到了60级满级，然后就开始升巅峰等级。那总体来说呢，无论是技能点数也好还是巅峰点数也好，都会比之前的版本要多一些。而巅峰盘呢限定只能开5盘，这给游戏带来什么变化呢？我在 PTR 里面玩了几个职业下来发现了也没什么变化啊。那技能数跟巅峰盘对于大部分玩家来说就两本作业本，那现在呢巅峰盘限定只能开5盘，那无非啊就相当于抄作业的时候少翻2页，每页多写几个字。那之前就是说你抄作业的时候要多翻2页，但是呢每页可以少写几个字。雕纹的话变成100级了，半径也可以扩大一格。那虽然说对玩家角色来说能力好像是增强了，但是对于整体的游戏玩法也是没有任何变化的。 OK， 那蓝天里面提到的这个新的地图难度我说了对游戏没有变化，巅峰系统我刚刚也说了对游戏也没什么变化。那这个职业平衡性调整我之前很早也讲过，设计师搞职业平衡啊，无非就是水多了加面，面多了加水，每个赛季来来回回也就这样的，也算不上什么变化。那这个符文之语总该有变化了吧啊，我一开始也是这么想的，但事实上呢我认为啊，就 PTR 的表现来说，符文之语对游戏的玩法也没什么变化啊。如果你还不知道这个新版的符文之语是什么东西呢，可以倒回去看看前几期我 PTR 里面的介绍跟测试的视频。简单来说就是每个角色都可以组合2个符文之语来触发以下这么多这些效果。
那有些呢是可以释放其他职业的技能，有些呢是可以给你暴击啊或者冷却缩减等等。那我不是说符文之语没有用啊，有些符文之语对角色的增强还是挺大的。比如说这个符文带上之后啊，不管你是什么职业，都可以触发野蛮人的战吼技能。又比如说这个可以触发德鲁伊的石化技能啊，可以昏迷敌人，提高暴击伤害等等。那还有像这个可以减少技能的冷却时间。那这些符文之语只要根据你的流派玩法搭配好合适的仪式符文，那在战斗中触发的频率是非常高的。但是我感觉这些符文之语虽然说触发频率高，但是存在感却很低啊。就是说即使你在战斗中啊不停的触发这些符文之语，获得战吼石化什么衰老诅咒等等这些技能特效，你也没什么感觉啊，你不觉得你变强了。举个例子吧，我在测试的时候呢玩游侠，当我换好装备的时候呢，就冲到大秘境里面去测试嘛。然后一通操作下来，我是非常满意的，打得也非常流畅，非常的爽。但是我后来才发现，我根本就没有带符文之语啊。等我带上之后呢，我再进去测一趟，就只能说心理上好像是要强一点，那实际上强了多少呢？我也不知道。就好比你去足疗的时候，技师都会打一盆热水给你洗脚，然后呢，他会问你啊，你要放牛奶还是放生姜啊？一个说是可以什么滋润脚皮，一个可以补气血。啊，大概就这种感觉吧。那现在这种符文之语呢，就相当于往洗脚盆里面加牛奶跟生姜。啊，我就问一下设计师了，现在玩家追求的是洗脚的时候放牛奶跟生姜吗？显然不是的嘛。那我们要的是什么？我们要的是空中飞人加跳跳糖，环游世界加喜之郎。可能港澳台的朋友不知道喜之郎是什么啊，就是一种往绿绿的那种果冻啊。那我希望暴雪如果说有中文社区的员工啊，看到我这段描述，麻烦你们尽量把我想传达的意思呢准确的翻译给暴雪的总部。如果说他们不懂的话，欢迎他们来中国啊，广州网易这边呢也接待一下，去旁边的什么中山淡水啊体验体验，就知道这个牛奶生姜跟跳跳糖喜之郎它的区别到底在哪里。一般呢都是可以开发票的，写那个办公文具就可以了。那这种团建我觉得是很有必要的啊，因为游戏呢它属于第九艺术嘛。艺术就来源自人的灵感，灵感就来自于不同的生活阅历啊。不管你是李白还是梵高，这些大艺术家在某些方面的阅历都非常资深的。那我觉得现在暴雪设计师呢就缺乏这种阅历啊，不知道怎么去找玩家的记忆点。 OK， 那话又扯回来，如果说我硬要分析一下这个符文之语为什么表现一般般的，就说现在的暗黑四啊刷图过程已经很快餐了，而多了这个符文之语呢，无非就是让刷图的过程好像更快餐一点点，对于游戏的玩法来说没有什么质的改变，甚至连量的变化也没多少。那相比较在暗黑2里面有很多符文之语都可以解决某个流派的痛点，比如说谜团就解决了大部分职业脚短的问题，眼光解决了初期回蓝的问题，精神盾、又可以解决什么抗性啊、施法速度的问题，这些呢都是玩家在游戏过程中的痛点所在，暗黑2的这些符文之语呢就很好的解决了。而暗黑4的符文之语呢目前就完全看不到这个作用。暗黑4的玩家开荒很快，流派成型很快，刷图也很快，加上暗黑4本身游戏系统就比较单薄啊，留给符文之语发挥的空间确实不多。那就打个比方，暗黑4的怪物它没有抗性，那没有抗性这个机制呢就导致设计师不可能设计出无限这种经典的符文之语。但还是希望设计师多动动脑子想一想到底要怎么做才能给游戏带来本质的变化。 OK， 那以上就是我对这次 PTR 的总结了。喜欢的朋友请记得点赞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期再见，谢谢，拜拜。